大家可能都见过马蜂窝，但直径一米多的马蜂窝您可未必见过吧。近日在重庆市江津区，人们就发现了这样一个马蜂窝。在江津区慈云镇小园村打石社，记者见到了这个号称最牛的马蜂窝。在一棵高约20多米的香樟树上，如箩筐般大小的马蜂窝钉在树梢。据当地村民介绍，这些马蜂相当凶猛，曾蛰伤过数十名村民，当地村民束手无策。消防官兵到现场实地考察后，由于地形的限制，也没有找到一个合适的处理方法。最后有人建议请求驻军部队用火焰喷射器来除去这个马蜂窝。发现这个马蜂窝是比较体积比较巨大，解决一次比较困难，我们迅速与江津区特勤中队协商，这个决定采取用火焰喷射器烧掉的办法。进行周密部署后，三名解放军战士换上防化服，背上火焰喷射器，占领了最佳位置，并进行精确调试。一，为防后患，战士们还补上两枪，瞬间马蜂窝被彻底消除。因为我们出了一大汗嘛哈，我们办了一件很好的事情。